玛莎是只平凡的狗，它会或者还有喝下神奇字母汤，从此玛莎不一样。在前往玛莎的喂食，字母们迷路了，他们不小心去了他的大脑。现在有很多话要说，听他说。你好吗，佐斯的奶牛？从此以后，玛莎说话说话说话说不停。手车是什么？我们什么时候再吃它？玛莎说话了。哎，巧，你知道吗？我的名字不叫巧。他不是都对的，玛莎不会听。你们好。他准备说话，他准备呼喊，玛莎会告诉你所有的事，有时会错但不会质疑，玛莎会告诉你所有的事，独一无二，这是一二，听他说，玛莎说话说话说话说个不停，沟通日局阐明夸大，表明说明演说和夸张，还有是吸口气，玛莎不听说他说话了。